歸漢，我們若不支援，留在西域做什麼？圣驾東去泰山，必有千乘萬騎相随，所需財物皆是民脂民膏。男兒當如凌空之劍，志在天下。我沒有選擇死，不是不懂得廉恥，而是我不能。你應該有更大的理想，或許也正是我一直想要實現的理想。你自己心裡也很清楚，就算再打1000次，你也贏不了。陛下曾許諾，仁義之道，信守而不放棄。苗統治的配方，紅玉可不敢恭維。是愚之罪也，深悔不用矣。要做我兵，必須得身体强壮，能吃苦。从此山河据以為家。汉軍誓死不降！